楼下邻居每天在群里骂我半夜跳舞，还报了警。我当众卷起裤管，露出2条假肢。邻居冷笑，假肢就不能跳？无奈，警察留下声音检测仪。当晚我沉睡时，仪器忽然爆表了。邻居带人砸门，说我严重扰民，可声音明明来自我头顶那间空置的401。为了自证清白，我带着众人上楼，结果只在401找到一条狗。警察说声音是狗拍笼子发出的，最后狗被警察带走了。可第2天半夜，那诡异的舞步声却再次响起。李建军又在群里艾特我了，手机在茶几上嗡嗡震着，屏幕冷光在一片昏暗里格外刺眼。我没开灯，客厅里只有窗外漏进来的路灯光。我够过手机，屏幕解锁，刺眼的光逼得我眯了下眼。果然是那个201李建军。物业群消息已经刷了10几条。@301林墨，你到底有完没完？天天半夜2、3点，咚咚咚，让不让人睡觉了？物业管不管？收了钱不办事？这种人留着祸害全楼。跟你说了800遍，有点公德心。跳什么舞？白天不能跳，非要深更半夜发疯。我明天就去报警，不信治不了你。后面跟着几个邻居的附和或者打圆场。老李消消气，小林可能也不是故意的，沟通下嘛。我手指有点僵，打字很慢。李叔，我再说一次，不是我晚上10点就睡了。发送。几乎立刻，李建军的回复弹出来，放屁，不是你是谁？就你楼上楼下，我家天花板都在震。我录了音，你要不要听？要不要脸？我闭上眼，深吸了口气，胸腔里那股火苗又蹭蹭往上冒，烧得喉咙发干。解释，第101次解释，李叔，我腿不方便，怎么可能跳舞？您是不是听错了？或者别的？少来这套。他打断我，字里行间都是戾气，装可怜是吧？腿不方便，我看你灵活得很。假肢不能跳舞，蹦得更欢吧。最后那句话像根淬了冰的针，狠狠扎进来。我捏着手机，客厅没开空调，闷热，但我背上却爬起一层冷汗。旁边立着的假肢沉默着，冰冷的金属外壳贴着我的皮肤，此刻却像烙铁一样烫。第2天下午，警察真的来了，2个民警，一老一少。敲开门的时候，脸上带着例行公事的疲倦。老民警姓王，看了看我，又瞥了眼我身边的轮椅，眉头皱了下。你是林墨，楼下201投诉你深夜制造噪音，严重扰民。我让开门，请他们进来。房子很小，一室一厅，干净的有点过分，没什么人气。我滑动轮椅到客厅中央。王警官，不是我晚上很早就休息了。年轻的民警四下打量着，目光扫过光秃秃的地板，简单的家具，最后落在我身上。李建军也跟着上来了，挤在门口，脸红脖子粗，指着我就骂，警察同志，就是他，天天半夜折腾，撒谎成性，你看他这样，装得挺像。王警官摆摆手，示意他安静。林先生，我们接到多次报警，投诉指向很明确，你说的腿不方便，具体是什么情况？我没说话，双手撑着轮椅扶手，微微吸气，把右边的裤管慢慢卷了上去，空气凝固了几秒，卷到膝盖上方，露出的是金属和复合材料的连接结构，皮肤接口处有一道明显的疤痕。我停顿了一下，在李建军骤然睁大的眼睛注视下，又把左边裤管也卷了起来，同样的结构，属于机械造物的部分，连接着血肉之躯的断口。客厅里只剩下空调细微的风声。李建军张着嘴，脸上的愤怒僵在那里，慢慢变成一种难以置信的愕然，但很快，那愕然底下又翻涌起别的什么。王警官也愣了一下，语气缓和了些，林先生，你这是事故，几年前的事。我把裤管放下，布料落下，遮住那些冰冷的接口，所以王警官，我真的没办法在半夜跳舞，我的假肢晚上是卸下来的，就在那边。我指了指卧室方向。王警官点点头，看向李建军，李先生，你看这个情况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声音可能是别处传来的。误会？李建军声音尖了起来，他绕过民警，几乎冲到我跟前，手指差点戳到我脸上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别被他骗了，假肢怎么了？假肢就不能动了？他是不是更能装了？半夜装上假肢蹦跶，白天就装可怜。我亲耳听见的，就在我头顶，咚咚咚，跟打鼓一样。不是他是谁？不是他是鬼啊！他的唾沫星子几乎喷到我脸上，眼睛里全是血丝，那是一种认定了死里绝不回头的疯狂。我闻到他身上一股隔夜的烟酒气。王警官和年轻民警对视一眼，都有些无奈。年轻民警开口道，李先生，冷静点，这样吧，林先生这里确实有特殊情况，但我们既然出警了，也不能单凭一面之词。我们带了个分贝检测仪过来，暂时放在林先生家客厅，设定一个阈值，如果晚上真有超标的噪音，他会记录。我们也留个联系方式，如果再有情况，你可以直接打给我们，我们过来看记录，这样对大家都公平，你看行不行？李建军胸膛起伏，死死瞪着我，从鼻子里重重哼出一声，行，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可得公正，别偏袒残疾人。他把残疾人3个字咬得极重。王警官没接他这话茬，让年轻民警拿出一个巴掌大的白色仪器，放在我客厅的电视柜上，调整了几下，指示灯亮起绿色，又嘱咐了我几句，主要是晚上正常生活没关系，但注意别真有太大动静。他们带着依旧骂骂咧咧的李建军走了，门关上，世界陡然安静下来，只剩下那个检测仪一点微弱的电源光。我靠在轮椅上，盯着那点光。李建军最后那个眼神，那句假肢就不能动了。他知道，他明明看到了，却选择了更荒诞、更恶意的揣测。这不是误会，这是某种扭曲的敌意。夜里，我早早上床，假肢卸在床边特意做的支架上。我吃了片有助眠作用的药，很快沉入一片黑暗，睡得很死，连梦都没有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剧烈的砸门声猛地将我拽出黑暗。开门，林墨，开门，警察！我惊坐起来，心脏狂跳，撞得肋骨生疼。卧室里漆黑一片，只有门缝底下透进来一点走廊的光。砸门声又急又重，夹杂着李建军嘶哑的喊叫和另一个严厉的男声。林墨，我们是派出所的，开门配合检查。是王警官的声音。我摸过床头的手机，屏幕亮起，刺得眼睛一疼。凌晨3点17分，我定了定神，尽量让声音听起来平稳。来了，掀开被子，熟练地摸到轮椅，撑着自己坐上去，滑向客厅。打开门，走廊灯光白晃晃地涌进来，门外站着王警官，那个年轻民警，还有满脸亢奋、眼睛里冒着光的李建军。李建军手里还举着手机，屏幕朝着我，上面似乎是什么曲线图。警察同志，你看，就是他，证据确凿。李建军抢着喊道，声音因为激动而变形。王警官脸色严肃，挡了一下李建军，看向我，林先生，打扰了。我们接到李先
先生报警，说你这里检测仪数值严重超标，达到100以上，属于重度扰民，我们需要进门查看一下检测仪记录。我脑子还有些昏沉，侧身让他们进来。王警官，我一直在睡觉，刚刚才醒，怎么可能有声音？年轻民警径直走到电视柜前，拿起那个白色检测仪，按了几下，屏幕亮起，显示出一串数据和一条曲线。他看了看，眉头紧锁，把仪器递给王警官。王警官盯着屏幕，脸色更沉了。他抬头看我，眼神锐利。林先生，检测仪记录显示，从凌晨1点40分开始，持续到2点20左右，这个位置的噪音值最高达到105，平均也在95以上。这个数值确实非常高，相当于施工现场附近了。你怎么解释？我解释不了，我声音有点发干，因为我真的在睡觉。会不会是仪器坏了？或者我猛地想起李建军的指控，一种荒谬又惊悚的猜测浮上来，或者声音根本不是从我家里传出去的。你放屁！李建军跳起来，指着天花板，就是从你这儿传下去的。我听得清清楚楚，跳舞就是在跳舞，咚咚咚。他话音刚落，像是为了印证他的疯狂，又像是嘲讽我的辩解。咚，一声闷响，清晰的从上方传来，不是我的脚下，是我的头顶。声音不大，但很沉，带着某种节奏感。紧接着又是2下，咚咚，间隔均匀，真的有点像脚步或者什么东西在地板上跳动。我们4个人全都僵在了原地。李建军脸上的亢奋瞬间凝固，慢慢扭向天花板，嘴巴张着。王警官和年轻民警也猛地抬起头。客厅里死寂，只有那个检测仪屏幕还亮着，曲线似乎平缓了，但几秒后，咚咚咚咚，一连串的声响滚过天花板，由远及近，又由近及远，真的像是一个人在房间里来回踱步或者跳动。声音比刚才更清晰，更富有节奏，甚至能听出某种轻快的韵律。楼上，年轻民警喃喃道，脸上是见了鬼一样的表情。王警官反应最快，他深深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复杂，然后低喝一声，走上楼。我们涌出门，我的轮椅在狭窄的楼道里有些碍事，王警官和年轻民警几乎是跑上去的。李建军跟在他们后面，脸色煞白，嘴里不住地念叨，楼上401，怎么可能？明明是401的门紧闭着，里面静悄悄的，仿佛刚才那诡异的脚步声只是集体的幻听。王警官用力敲门，开门，警察没有回应，只有敲门声在空荡的楼梯间回响。又敲了一阵，王警官示意年轻民警联系物业，等待的间隙，我们站在401门口，没人说话。李建军靠在对面墙上，眼神发直，看看401的门，又看看我，之前的嚣张气焰荡然无存，只剩下迷惑和一丝不易察觉的恐惧。物业值班的人睡眼惺忪地赶来，拿着钥匙盘找到了401的备用钥匙，门锁转动，咔嗒一声开了。王警官率先推开门，按亮了门口的电灯开关，灯光驱散黑暗，玄关空着，客厅空着，简单的家具上蒙着一层薄灰，没有任何住人的迹象，空气里有一股淡淡的灰尘，混合着某种奇怪的气味。有人吗？警察。王警官往里走，年轻民警跟进去，警惕地看着每个房间，卧室空的，厨房空的，卫生间空的。李建军也挤在门口往里看，脸上的表情从迷惑变成了难以置信，这没人。那刚才我的轮椅停在门外，从这个角度能看到客厅大部分确实没人，但是警察同志，年轻民警的声音从里面传来，带着惊讶，你们来看。我们循声过去，是在小阳台，阳台上放着一个不小的宠物笼，笼子里一条黄白相间的土狗正怯生生地看着我们，尾巴夹在腿间，听到动静端地动了动，爪子踩在笼底的铁皮上，发出轻微的哒哒声。狗，一条狗。王警官蹲下身看了看笼子边的食盆和水盆，水快没了，狗粮还有一点。他站起来拍拍手，联系房主，这房子看来空置有段时间了，狗可能是房主留下的，或者别的什么人暂时寄养的。物业的人赶紧翻登记册，打电话，电话接通了，对方是房主，一个老太太，说自己在儿子家，房子空了大半年了，根本没养狗，也不知道狗是哪来的。事情变得诡异，一条不知哪来的狗被关在空置的401阳台，那些跳舞的声音。王警官看了看那条因为人多而更加不安，开始在笼子里小范围转圈的狗，爪子磕在铁皮上，哒哒哒，声音在安静的空荡的房间里被放大，透过地板，似乎有了一个说得通的解释。狗半夜活动，爪子碰击笼底或地板，声音透过楼板传导，在深夜寂静中被扭曲放大，听起来像脚步声，甚至跳舞声。李建军的脸色一阵红一阵白，张了张嘴，最终什么也没说出来，避开我的目光，低下头。王警官安排年轻民警先把狗带走，联系动物收容所或者找人暂时寄养，同时继续查找狗的来源。又对我说，林先生，看来是一场误会，噪音源可能是这条狗，我们会处理，打扰你休息了。我点了点头，没力气说什么，看着他们带着那条物业的狗离开，401的门重新关上锁死。李建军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溜走了，回到301，关上门，世界重新属于我一个人。我滑到客厅，看着电视柜上那个已经失效的检测仪，真的是狗吗？那些有节奏的咚咚声，真的只是狗爪子的声音？身体深处涌上一股巨大的疲惫，我回到床上躺下，却再也睡不着，耳朵不由自主地竖着，捕捉着头顶的任何一丝声响，一片死寂。狗被带走了，问题应该解决了，我对自己说。第二天相安无事，李建军在群里消失了，安静如鸡。物业群里有人问了一句，昨晚警察来了怎么回事，也没人回应。又到了晚上，我刻意晚睡，坐在客厅里，没开灯，静静听着，一片寂静，只有远处偶尔传来的车声。快到12点，我松了口气，准备去睡。就在我转动轮椅朝向卧室的时候，咚，很轻微的一声从天花板传来，我全身的血液似乎瞬间冻住了，轮椅僵在原地。几秒后，咚咚咚，熟悉的节奏，比昨晚更清晰，更缓慢，甚至带着一种拖沓感，不像是狗的爪子，更像是人的脚后跟在地板上无力的磕碰。声音持续了10几秒，停了。我屏住呼吸，一动不动，死死盯着天花板，仿佛能透过那层水泥板看到上面的景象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黑暗和寂静。但那声音留下的含义却顺着我的尾椎骨一路爬满了整个后背。不是狗，狗已经被带走了，那是什么？第3天，王警官又来了，带着物业的人，说我不放心，白天给他们打了电话，说了昨晚又听到声音。王警官很负责，决定再查一次401，这次他们查得更仔细，每一个角落、柜子、床底，甚至检查了通风管道口，确实没有人近期居住的痕迹，除了阳台那个空了的狗笼，还有角落里的狗粮袋，一个破旧的喝水碗，再无其他。林先生，你看，确实没人。王警官摊摊手，会不会是你太紧张了？声音可能是其他楼层传导过来的，或者一些管道热胀冷缩的声音。老房子这种情况偶尔也有。他语气平和，但我能听出那一丝不易察觉的例行安抚。毕竟一个空房子，一条已经被带走的狗，还能有什么解释呢？总不能真是闹鬼。我无法反驳，证据就在眼前，空无一人的401，难道真是我幻听？是连日的压力
和精神紧张导致的。王警官他们走了，我坐在客厅里盯着天花板，不是幻听，我确定我听到了。李建军又开始在群里阴阳怪气，虽然没直接艾特我，但含沙射影。有些人就是事多，自己心里有鬼吧。警察都查了没问题，还折腾，没人接话。邻居们似乎也厌倦了这场持续的风波。我受够了，受够了被指控，受够了被怀疑，受够了这诡异的甩不脱的声音。我需要知道真相，在我自己的头顶上到底藏着什么？我在网上买了一个伪装成打火机的微型无线摄像头，很便宜，画质一般，但足够用。续航说是有48小时，我不在乎能拍多清楚，我只需要知道有没有东西进出那个该死的401。快递很快，拿到手的那天下午，我仔细研究了使用说明，充电，连接手机 app， 测试，画面出现在手机屏幕上，微微有些变形，但确实能看清房间景象。我找了个机会，借口检查楼道消防栓，观察了几次401门口，门上没有猫眼，门锁是普通的防盗锁，有些旧了。楼道里没有监控，我必须冒一次险。傍晚，天色将暗未暗，楼道里的声控灯还没亮起，心脏在胸腔里擂鼓，手里紧紧攥着那个打火机，耳朵留意着上下楼的动静。401门前，我快速看了一眼楼梯上下，空无一人，弯腰将打火机轻轻塞进门框上方那个浅浅的积满灰尘的缝隙里，调整了一下角度，让它能对着门口和一小片门内的区域。塞紧了，不特意抬头看，很难发现。做完这一切，我后背已经出了一层冷汗，迅速回到3楼，关上自己的门，反锁，背靠着门板大口喘气。接下来是等待。手机连接着摄像头，屏幕一片漆黑，我把它放在茶几上，时不时看一眼。时间过得很慢，晚上10点、11点、12点，屏幕始终是静止的黑暗，偶尔有楼道声控灯因为远处声响亮起，又熄灭头下的光影晃动，但无人经过。我撑不住，在沙发上迷迷糊糊睡着了，手里还攥着手机，不知睡了多久，手机在掌心震动起来，我猛地惊醒，心脏狂跳，屏幕亮着，是摄像头 app 的移动侦测报警提示。我点开实时画面，屏幕不再是全黑，401门缝底下透出了一线光，里面有人开灯了。紧接着门把手转动，门被从里面拉开了，一个男人侧身走了出来，个子不高，有点瘦，穿着深色的夹克，背对着摄像头方向，看不清脸。他动作很快很轻，出门后反手轻轻带上了门，但没有关严，留了一条缝。他在门口稍微站了一下，似乎在听楼下的动静。我的呼吸屏住了，真的有人，401里有人。男人没有离开，反而又推门进去了。门缝里的光晃动了一下，几秒钟后，男人又出来了。这次他不是空手，他拖着一个东西，一个长方形的，看起来挺大的硬纸箱，或者说是板条箱，外面用深色塑料布裹着，缠着几圈宽胶带。箱子看起来不轻，他拖得有些费力，塑料布摩擦着水泥地面，发出沙沙的闷响。他把箱子拖到门口，停住，再次警惕地左右看了看。就在这时，那箱子动了一下，不是被拖动的那种晃动，而是箱子本身从内部传来一下明显的沉闷的撞击声。咚！男人似乎也察觉到了，迅速蹲下身，用手按在箱子上，头靠近，低声快速说了句什么，隔着摄像头听不清。箱子又不动了。男人站起身，这次他用力将箱子完全拖出了401，然后转身，小心翼翼地把401的门轻轻关拢，锁好。他拖着那个会动的箱子走向楼梯间，消失在了摄像头范围之外。屏幕重新恢复成一片寂静的黑暗，只有401门缝下那一线微弱的光还亮着。我坐在沙发上，浑身冰凉，握着手机的手控制不住的发抖。箱子，会动的箱子，深夜从401拖出的箱子，那个男人，那些咚咚声是箱子里的东西发出来的，那里面是什么？巨大的恐惧攫住了我，但随之而来的是一种更强烈的冲动。报警，必须立刻报警！我颤抖着找到王警官的电话，拨了过去，响了7、8声才被接起。王警官的声音带着浓重的睡意，喂，哪位？王警官，是我，301的林默。我的声音抖得厉害。401里面有人，我刚才看到了，他拖着一个箱子走了，箱子在动，我怀疑里面。林先生，慢慢说，别急，你看到了？确定是401？王警官的睡意似乎醒了些，确定，我看到了，就在刚才，一个男人拖着个大箱子从401出来，箱子里面有动静，你们快过来，他可能还没走远。电话那头沉默了2秒，然后王警官说，好，你别动，就在家里，锁好门，我们马上派人过去查看，保持电话畅通。电话挂了，我瘫在轮椅里，眼睛死死盯着手机屏幕，摄像头画面依旧静止，401门缝下的光还亮着。那个男人会不会回来？箱子里到底是什么？活物？人？时间1分1秒过去，每一秒都像一个世纪那么长。楼道里始终没有传来警笛声，也没有急促的脚步声，只有死寂。大概过了20多分钟，我的手机再次震动，是王警官。林先生，我们的人到了，现在就在4楼，401门是锁着的，我们敲门了，里面没有回应，正准备联系物业拿备用钥匙。你确定看到人出来了？拖着箱子，我确定，千真万确。他往楼梯间那边走了，箱子真的在动。我急道，好，我们这就开门进去查看，你待在家里别出来。又过了仿佛1个世纪，我听到楼上隐约传来开门声、脚步声、说话声，然后手机响了。林先生，王警官的声音听起来有些疲惫，甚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不耐烦。我们进去了，401里面没有人，和你上次还有我们上次来看的时候一样，空房子，有点灰。你说的箱子也没有，阳台狗笼还在，别的什么都没有。不可能，我失声叫道，我亲眼看到的，就在不到1小时前，他拖着箱子从里面出来的，门缝光还亮着。你们看门缝，灯是不是亮着？灯是亮着的。王警官承认，但里面确实没人，我们检查了所有能藏人的地方，包括柜子、床底都没有。林先生，你是不是最近压力太大了，看错了，或者摄像头角度问题？我没有，我感到一阵绝望的冰冷。王警官，我发誓，就这样吧。王警官打断我，语气缓和了些，但那种公事公办的意味更浓了。今晚我们先这样，房子我们检查了，确实没情况，你好好休息，如果再有什么发现，再联系我们，好吗？电话挂断了，我听着听筒里的忙音，浑身发冷。没人，没有箱子，怎么可能？我明明看到了那清晰的画面，男人，箱子，箱子里的动静，楼道里传来民警和物业人员离开的脚步声，逐渐远去，世界重新陷入死寂。我猛地抓起手机，调出摄像头。
头 app 回放刚才的录像，找到了，时间戳清晰，画面里门缝光出现，门打开，男人侧身出来，拖出箱子，箱子震动，男人蹲下，拖着箱子离开，一切和我亲眼看到的描述的一模一样，不是幻觉，不是做梦。可警察为什么说里面没人？箱子呢？那个男人呢？他带着箱子去了哪里？又回来了？还是从别的途径离开了这栋楼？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。如果警察都看不到，那说明什么？那个男人不是普通人，还是这房子真的有问题？我正沉浸在冰冷的恐惧和混乱的思绪中，突然叩叩叩，敲门声响起。